Hello， 大家好，我是一名配音演员。我每天的工作基本上是在录这样的一些项目。生活简单又快乐，就像是骑着自己心爱的小毛驴，清早起床去赶集一样。前段时间呢，我接到了一项工作，这工作特别厉害，是给假面骑士的新作，也就是假面骑士10王配音。更加与众不同的是，我是给这个他们的变身器配音，也就是大家知道那个腰带了。虽然我不能算是假面骑士的忠实粉丝，但好歹也对这部日本的国民级特摄系列作品有一定的了解，对它的影响力心里也是有点数的。于是在我精心准备和努力工作之后，我完成了目前到第8集、第9集的配音。接下来我们先看看成果。首先我们看看日本的原声是什么样子。Rabbit Best Match! Are you ready?是不是特别有气势？这个一下那个感觉就出来了。好，接下来我们看看自己的版本。兔子坦克最佳搭配，准备好了吗？光之月面咒反，新海人终结之龙。哎呦，感觉还行啊！哎呀，内心里面悄悄开心1秒钟啊。那我再多看一个来，看看下一个。要知道当时唱这一段的时候，我的确是分析了好久，因为我自认为自己的音准还是可以的。好，我们接下来看看我到底唱成了什么样子。时空驱动器10王盖茨变身骑士时刻假面骑士10王假面骑士盖茨这个就虽然没什么毛病啊，但是总觉得哪里不太对劲儿，可能还是没习惯。再看看别的。Mighty Action！ 哎呀，中二感爆表啊！然后这个霸气炫酷转，整个人都律动起来了。听听中文。全能功夫 X！ 大变身，卡带，咔嚓，升级，全能策略，全能速率，极限全能动作 X！观众朋友们，咔嚓了有没有？咔嚓了有没有？中文咔嚓了有没有？其实当时在录这段的时候，我一直以为咔嚓是一个音效，所以当时没有录。然后后来呢，我们后期的小姐姐说不行，你得录，我就好尴尬。然后我搜了原本，果然是有录掉的。等会儿我先冷静一下。然后这个对比就是这样子，于是我上网搜了一下评价，果不其然，其实我也觉得很奇怪，这也是为什么我今天要做这个视频跟大家聊聊天。为什么这些中二感爆棚的台词放在中文里就显得有点水土不服呢？那其实这个问题也是从我做配音开始一直感到困惑的问题。我想咱们可以从接下来3个方面来总结，试着分析一下啊。首先呢，就是这个习惯性的情感表达方式，就是咱们中国人的表达方式按理来说是比较含蓄的。比如说你像美国人对吧，他们在说英语的时候会非常夸张对吧，会说什么哎呦 kidding me 对不对，还会有这样，会有 holy shit 对吧，包括日语也会这样，日语也会有一些什么哎すごいすごい这种。但是
中文基本上一个卧槽解决所有问题，我操！但是这种也一般都是很夸张的情况下，多数呢是在内心里面。所以说，中国人表达情绪相对来说会比较含蓄，所以说在这种台词里面，尤其是他们都是很燃、很中二，那么这个时候咱们说出来的时候就会有一点点奇怪。然后另外一点是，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注意到，咱们汉语在表达，尤其是在喊招的时候，其实一般不太喊出来。比如说，想想咱们在看这个武侠小说里面，他会有说书人或者旁白说，谁谁谁使出了一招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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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东西，一般也不会喊了。比如说亢龙有悔，郭靖也不会亢龙有悔，这个就是可能是我认为的一点区别。那么第二点呢，就是一些水土不服的文化风格，比如说降龙在天和亢龙有悔这种东西，包括咱们在玩什么仙剑、古剑啊、轩辕剑啊这些作品的时候，为什么会觉得还挺贴？因为毕竟那个是依照着中国时代而做的东西。那么像兔子坦克、骑士时刻，那么这些东西可能离咱们中国人整体的惯性思维还是有一点点的距离。在我看来，这也可能是导致听起来会不太习惯的原因。那么最后的一点呢，就是台词翻译的重要性。并不是要把锅推给谁啊。咱们刚才也听到了，其实很多词是直接译过来的。那么直接译其实没有问题的。你像什么 mighty kick 对 mighty jump， 它就是极限什么极限什么超级什么。如果说能够选择一个可能更舒服的方式翻译，会不会更好一些？这个也是翻译的一个信达雅的问题了。当然前提又是咱们在做这个译制工作，压力会比较大，时间紧，任务重，能够直接简单粗暴的给到翻译，可能是效果会更加直接一些。好了，其实今天做这个视频说这么多呢，并不是要把锅甩给谁。有些时候呢，我也会在想，在做这种工作的时候，我的价值到底是什么？但是后来想到一个老师告诉我，其实配音本身就是一种文化的传递。那么这也是我们做这个工作的一个非常初心的一件事情。我们在做这份工作的时候，考虑的是，如果说当一个外国人出现在大家眼前，他张嘴说出来的是国语，怎么能让你听起来不那么的违和？这件事情我们还在不断的摸索。其实这2年大家的这个包容心已经很强了，很开心，没有说像比如说5年前网络上还会我不听国语我不听现在很多人，比如说很多优秀的老师都在做这一行，我们努力的希望能把这一行做好，也是非常开心有这个机会能够参与这个配音工作。然后我也是努力的让自己中二起来，把这些中二的能量，把这些特别燃的东西传递给大家。最后呢，也是希望大家能够再给我们多一点时间，期待我们的成长。最后呢，我想告诉所有的假面骑士的粉丝我已经录了好几十条了，他还会继续录下去，我会接受大家的这个鞭策和审视，然后等着看吧。最后的最后，我再变一次身给你们听。Hello， 大家好，我是一名配音演员。我每天的工作基本上是在录这样的一些项目。生活简单又快乐，就像是骑着自己心爱的小毛驴，清早起床去赶集一样。前段时间呢，我接到了一项工作，这工作特别厉害，是给假面骑士的新作，也就是假面骑士10王配音。更加与众不同的是，我是给这个他们的变身器配音，也就是大家知道那个腰带了。虽然我不能算是假面骑士的忠实粉丝，但好歹也对这部日本的国民级特摄系列作品有一定的了解，对它的影响力心里也是有点数的。于是在我精心准备和努力工作之后，我完成了目前到第8集、第9集的配音。接下来我们先看看成果。首先我们看看日本的原声是什么样子。Rabbit Best Match Are you ready? 是不是特别有气势？这个一下那个感觉就出来了。好，接下来我们看看自己的版本。兔子坦克最佳搭配，准备好了吗？钢之月面咒反，新海神终结之龙。哎呦，感觉还行啊！哎呀，内心里面悄悄开心1秒钟啊。那我再多看一个来，看看下一个。
要知道当时唱这一段的时候，我的确是分析了好久，因为我自认为自己的音准还是可以的。好，我们接下来看看我到底唱成什么样子。时空驱动器，时王盖茨，变身，骑士时刻，上面骑士，时王下面骑士，盖茨。对这个就虽然没什么毛病啊，但是总觉得哪里不太对劲儿，可能还是没习惯。再看看别的。改变性。哎呀，中二感爆表啊！然后这个霸气炫酷转，整个人都律动起来了。听听中文，全能动作，大变身，卡带，咔嚓，升级，全能射猎，全能飞力，骑士全能动作，观众朋友们，咔嚓了有没有？咔嚓了有没有？中文咔嚓了有没有？其实当时在录这段的时候，我一直以为咔嚓是一个音效，所以当时没有录。然后后来呢，我们后期的小姐姐说不行，你得录，我就好尴尬。然后我搜了原本，果然是有录掉的。等会儿我先冷静一下。然后这个对比就是这样子，于是我上网搜了一下评价，果不其然，其实我也觉得很奇怪，这也是为什么我今天要做这个视频跟大家聊聊天儿。为什么这些中二感爆棚的台词放在中文里就显得有点水土不服呢？那其实这个问题也是从我做配音开始一直感到困惑的问题。我想咱们可以从接下来3个方面来总结，试着分析一下啊。首先呢，就是这个习惯性的情感表达方式，就是咱们中国人的表达方式按理来说是比较含蓄的。比如说你像美国人对吧，他们在说英语的时候会非常夸张对吧，会说什么哎呦 kidding me 对不对，还会有这样，会有 holy shit 对吧，包括日语也会这样，日语也会有一些什么哎すごいすごい这种，但是中文基本上一个卧槽解决所有问题，我操！但是这种也一般都是很夸张的情况下，多数呢是在内心里面，所以说中国人表达情绪相对来说比较含蓄，所以说在这种台词里面，尤其是他们都是很燃很中二，那么这个时候咱们说出来的时候就会有一点点奇怪。然后另外一点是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注意到，咱们汉语在表达尤其是在喊招的时候，其实一般不太喊出来。比如说想想咱们在看这个武侠小说里面，他会有说书人或者旁白说谁谁谁使出了一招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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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东西，一般也不会喊了。比如说亢龙有悔，郭靖也不会亢龙有悔，这个就是可能是我认为的一点区别。那么第二点呢，就是一些水土不服的文化风格，比如说降龙在天和亢龙有悔这种东西，包括咱们在玩什么仙剑古剑啊轩辕剑啊这些作品的时候，为什么会觉得还挺贴？因为毕竟那个是依照着中国时代而做的东西。那么像兔子坦克、骑士时刻，那么这些东西可能离咱们中国人整体的惯性思维还是有一点点的距离，在我看来这也可能是导致听起来会不太习惯的原因。那么最后的一点呢，就是台词翻译的重要性。并不是要把锅推给谁啊，咱们刚才也听到了，其实很多词是直接译过来的，那么直接译其实没有问题的。你像什么 mighty kick 对 mighty jump， 它就是极限什么极限什么超级什么。如果说能够选择一个可能更舒服的方式翻译，会不会更好一些啊？这个也是翻译的一个信达雅的问题了。当然前提又是咱们在做这个译制工作压力会比较大，时间紧任务重，能够直接简单粗暴的给到翻译，可能是效果会更加直接一些。好了，其实今天做这个视频说这么多呢，并不是要把锅甩给谁。有些时候呢，我也会在想，在做这种工作的时候，我的价值到底是什么？但是后来想到一个老师告诉我，其实配音本身就是一种文化的传递。
那么这也是我们做这个工作的一个非常初心的一件事情。我们在做这份工作的时候考虑的是，如果说当一个外国人出现在大家眼前，他张嘴说出来的是国语，怎么能让你听起来不那么的违和？这件事情我们还在不断的摸索。其实这2年大家的这个包容心已经很强了，很开心，没有说像比如说5年前网络上还会我不听国语我不听现在很多人，比如说很多优秀的老师都在做这一行，我们努力的希望能把这一行做好，也是非常开心有这个机会能够参与这个配音工作。然后我也是努力的让自己中2起来，把这些中2的能量，把这些特别燃的东西传递给大家。最后呢，也是希望大家能够再给我们多一点时间，期待我们的成长。最后呢，我想告诉所有的假面骑士的粉丝我已经录了好几十条了，他还会继续录下去，我会接受大家的这个鞭策和审视，然后等着看吧。最后的最后，我再变一次身给你们听。